跟你再比一场，哼哼，差不多是时候了。放马过来，看学了些什么。你为什么不使出全力？以为我承受不住吗？我不打算照顾那小卷毛，想回去找你的保卫队。不行，你害怕变得更强吗？你是不是很可悲，还是很软弱？都不是。只有这样吗？这样还差不多。来呀，再来，让我看看你的真本事。没有错，铁石印，我确实没使出全力。